好，义务役的一起延长一年，外界也很关心这个训练内容。总统府方面提出的是不要刺枪术，要刺针的议题。根据了军方消息来源透露，我方已经向美方提出了增购人西式的刺针飞弹，美方已经同意了。这批新购的刺针飞弹未来将会配属在以一年役期义务役为主的守备旅。根据了解，美方同时会提供我国整套的刺针飞弹训练模式跟教材，我方呢也会派种子教官到美国来做受训。当然，针对了这个话题哦，其实现在已经确定义务役的役期要增加为一年，同时还会大幅的调涨薪水。原本二等兵的月薪从6000多块，现在一次调高到了20000多元。有一份最新的军事频道网络民调指出，有高达85%的民众表示支持兵役延长，自己越强大才能够越安全。只有4%的民众认为不支持，现在的兵役制度蛮好的。好，对此有网友说了支持，自己的家园国家要自己救啊。但是也有人说，其实国防不只是年轻人的事，希望政府也能让我们知道到底该如何备战。当然呢，针对台湾兵役要延长，对此大陆外交部回应，台湾民众不会为台独分裂势力当炮灰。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意志，是无法阻挡的历史大事。为实现国家统一大业奋斗，重于泰山；为台独分裂活动卖命，轻于鸿毛。我们相信广大台湾同胞深明大义，不会为台独分裂势力充当炮灰。兵役延长的部分现在已经成为台北市立委补选的选举攻防焦点了。民进党的吴怡农要大家不要来做选举操作。好，国民党的王宏威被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表示真的搞不清楚吴怡农想要表达的是什么。国民党方面支持兵役改革，但是必须要有完善的配套措施，并且强调要让役男不要觉得延长役期是浪费时间，而印证了票投民进党青年上战场。有关于兵役延长的事情哦，其实我谈过很多次哦，也就是说其实我们并不反对兵役的改革，那么但是呢它要有配套的措施。那么尤其在昨天宣布之后，我们也有一些家长哈会跟我们反映，那么最重要的就是不要让现在大概94年其实17岁哈的未来的役男，那不要让这些年轻的役男哈，还有他们的父母认为说，在两岸兵凶战危的时候，是不是他的孩子啊去服兵役，然后延长，那么有这个上战场的一个他们的担忧。所以我觉得在这一点，我希望就是政府能够在整个的两岸现在的紧张情势，应该尽量让它和缓。那第二个，其实昨天国民党也提出了有关于兵役改革的看法，也就是说并不反对，而且是支持兵役改革，但是相关的配套一定要把它做好。早上吴怡农还强调说，要这个国民党不要把这个国防的议题当作选举议题在操作。我想哦，就是因为吴怡农先生他在选战期间他也提到有很多国安方面的议题哦，所以我不大了解他这样的一个指控是什么意思哦。那么大家比较希望能够聚焦的就是兵役的改革，除了能够加强我们的国防的防备之外，哈，我们也能够希望让我们的役男哈，他们未来在训练上他不要觉得他是浪费时间，或者是真的是票投民进党啊，青年上战场。那这一点其实是我们所有朝野都应该去共同努力的方向。好，总统蔡英文在日前已经拍板了义务役的役期要延长到一年的时间，在今天的行政院院会上头通过之后，就可以送到立法院来做查照，2024年正式上路。国防部长邱国正在昨天强调，由于姿势体大，所以这两天就会正式对外公告。好，不过立法院的在野党团虽然对于这个方案上头是同意的，但是呢比较不满意的是，国防部在政策宣布之后，从昨天才开始跟在野党沟通。好，当然有关于这个政策哦，在日前开了记者会的时候，也是蔡英文他睽违745天首度开放媒体提问。时事评论黄阳明分析了，蔡英文说兵役延长方案已经延拟了2年多，
但是来看一下这里头的内容充满矛盾，而且既然已经讨论这么久，为什么不早一点对外公布呢？甚至之前国防部长透露相关细节还遭到总统府驳斥。那很显然，在日前开的这场记者会就是赶鸭子上架。这些昨天讲的东西，很有可能都只是海市蜃楼。讲得很好听啊，就是理想很丰满啊，但是现实可能很骨感。为什么？你没有落实到第一线，即便你是三军统帅，到时候你要卸任了，你认为2024年1月1号开始实施的这个疫情延长这些东西，你到时候剩下5个月总统任期，谁鸟你？你觉得会真的那些国军的我们的这个志愿役的这些干部们会真的如现在规划的好像哇我们这个未来我们的台湾战力很强，未来绝对不会变成战场，真的会这样吗？所以先是一个问号，就是因为你的行事风格，就总统的行事风格没有办法去听取民意，才会你看里面有非常多矛盾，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他说疫情延长这个案子讨规划了2年，哎，那你怎么不早点把它拍板呢？说穿了，选举过后才公布，而且中间还一度踩刹车，邱国正部长都说年底前就会公告，府还说那边延役，你就说好，对我们如果那个时候你的府方的这个回应是说，对我们已经延役很久，我们就是这个时候要拿出来，我还信你是规划两年，那很明显就是不得不嘛。昨天那场是被赶鸭子上架嘛？我得要必须要宣布这样的政策。但是我们继续还要来看到，当然现在已经无论和宣布义务役的疫期要延长为1年的时间。民进党的副秘书长林非凡说，只要台湾够强，那么每个人在面对威权扩张威胁的时候，都能够各司其职，全民都能够作为全民国防的后盾，台湾就不会变成战场。但是呢，林非凡的发言立刻引发了网友的炮轰，表示林非凡你都没有说一下自己当兵的经验到底是什么？好，所以说呢，你到底什么时候要去从军呢？这个部分呢是看到网友对于这个林非凡发文的看法了。当然其实义务役已经确定要延长1年，大家民众的看法是如何？当过兵的人大部分都说延长是刚好而已啦，赶快去当兵吧。好，但是呢紧接着马上要受到影响的年轻朋友则不这么看哦。有的人是非常非常的不开心，还有的人说我干脆啊逃到美国去，等到中年之后再回台湾好了。到底年轻朋友的想法是如何？带您了解。义务役兵役确定延长1年，那么月薪调高至2.6万，民众有什么看法呢？我跑美国45岁再回来，我在镜头面前我会说，是保卫国家刚好而已。但私底下，当然不想大家浪费1年哦，非常不爽啊。原因是什么？不是，你刚好浪费那1年，然后去里面当兵，然后之后有可能没有打仗，然后你就白费时间。替代役，我可能先把我的这只手指头切掉。我爸跟我说切掉就没办法扣扳机，就不用。我现在把自己吃胖一点。这样子延长的话，你步入社会比较慢呐、啊，也应该也会比较慢一点。我宁愿在外面社会工作。对啊。也不要去当兵吗？不要。原因是什么、啊？原因是当兵都在做一些无意义的事情，比如说他就是国家花钱叫你去扫打扫啊。真心吗？就差不多这种。我今天有看到蛮多人就是在限动哀嚎这样，对。但是因为我免疫，就是之前故意用免疫，所以我就不用当的。但其实我觉得不论兵役的长短，就是再长，但如果没有很充实，或是我们真的没有从中学到一些防卫啊或是作战的技术，那就真的会很像形同虚设了。我不觉得会增加什么吸引力吧，毕竟你就是被关在那边，然后在外面可能你也找得到26000的工作。那以后没有？基本上有关系的当兵都很轻松啊，没有关系的就是操得半死，然后替代役就是给一些有钱人公子哥做一些就是逃避被操的一个动作。受到影响的年轻役男对兵役延长大多持反对意见，不过当完兵的人这样说。没有啊，就去当啊，就去当，赶快去当一当，对啊，很好啊。因为我觉得当兵本来就是男生本来就要做的事情。我觉得当做完兵以后，就可以变成一个真正的男人。
需要一年就是要一年啊。四个月的意义在哪？对啊，四个月没什么意义啊。四个月干脆不要等。哎，四个月不知道在干嘛，真的不知道在干嘛。对吗？谢谢。对啊，你要跟我说四个月在干嘛？一年都不知道在干嘛，还四个月。觉得服一年是对的啦，应该的。服一年是对的。嗯，对，应该现在年轻人要训练。台湾兵役延长，蔡英文总统说，明确的告诉你，没有美方压力。总统是说没有美方压力，绝对没有。就感觉很像此地无银三百两，我们真的没有受到美国的压力，但可能就还是有。不相信啊？我不相信，我不相信。美国那边的压力一定会有的，但是我觉得就是总统不想承认而已。他都要卸任，他哪来压力？就这样，不是美方的压力，那是骗人的。原因是什么？美方的压力，美方要求的嘛。美方希望，台湾跟大陆越断越好嘛，越斗争越竞争，越吵架越好嘛，是不是？如果美国的人那么强，就直接来帮我们就好了。没有，人家没有必要帮你们啊，我们又不是他们的那个。可是国家，多数民众认为哦，台湾的兵役调整多多少少还是有来自美方的压力。海皇 XO 干贝价这一罐很厉害，很威，好吗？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三倍，这么好的干贝酱要去哪里买？是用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好，希望大家爱用哦。